好，欢迎收看本期视频。夏天的时候，我们都很容易出汗，如果弄到枕头上面的话，很容易滋生细菌和螨虫。那么我们又该如何处理呢？今天小编就来跟大家分享一个去除枕头上面螨虫的小妙招，一起跟小编来看看吧。首先，我们用保鲜膜把枕头给它包裹起来，然后把它放到冰箱的冷冻室里面冷冻1个晚上。这样处理一下，枕头上面的螨虫死亡率能达到70%。第二天早上，我们直接把它拿出来暴晒几个小时，最后用手拍打枕头2至3分钟，这样子枕头上面的螨虫就能够很轻松被我们处理干净了，是不是非常的简单呢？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。喜欢看上班的视频，不要忘记在视频的下方点个关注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